再穿点烂的衣皮。这还不是结石，天知道结石去哪了。我都不敢贪这个气球刀。
没怀表，怪不得不救人。这个人没当心脏吗？他又有加速了。铁木真没大心脏，他带了个弹射。你说这个铁木不对劲。我想死，应该是小木屋，小木屋的话只会从这个门口进来。打算弹，那这边要打针对了呀，让他无伤救人了。
用兵没自愈，然后跳那个黑妹在医院里面修，来赶出去。什么操作啊？有高低差。那结石斑呢，好打多了。以后这种佣兵无伤救人，那就针对死那个椅子上的人就行。调香和前锋两个人，调香来弹一圈。他表示不想直接开车。哇，这你就敢直接开的呀，我的天。
娃娃修的，然后调香师桥上，残血的在起点，被磨好了。僵尸会过来救他，结石在大房，先知在起点，娃娃在修终点，平民香水传送吧，结石可能要回去偷。不然让他不联机啊。啊，没电了。一个小三连，结石被先知摸起来，前锋不知道干嘛去了，估计消失了，不敢出来。这边摸好结石过来救。哦，那正好，卡不卡位？卡不着。还是让他卡着了。这是结在摸结石，摸前锋都一样，摸好过来救，一个救一个补，前锋一挂死，结石没治愈，结石应该有，结石被摸起来了。那正好，前锋在这修，那这把把前锋给带走。开车了，没开吗？抽了个护臂，
还有一次。是鼻子，牵着他们鼻子走了。简直的一开局就给我跑马拉松。看他哪台电机没动了，鬼屋后面那台没动了，看见他了。空楼，那就打针对。让他倒这儿，还差一台。不着急，娃娃应该没电了。又没是被摸起来了。No.
重新修，那正好我拦一波结石。空了。这你也能空？把护臂的骗出来吧，等会儿对我有利的。用完了。挂在起点，应该平局了，对面在开门。蓝人没拦到啊，乌刃都空了，拦到了就差不多可以赢。没有金身，选择中了，牛逼！这里多接，这鸟都没回来就死了。这边板子都被用了，
还想丢啊？不要打他一脚。真的别个金身，一个个膨胀的成什么样了？不装你看这个四合院这个人修电机修得多怂啊，板子全都下了。有人跑到小木屋去了。小木屋两个人，还有一个调香。撞脸了。
鸟为什么不给呀、啊？现在要给鸟了。没在医院摸，在外面。你翻不过去，你翻不过去的。小刀有问题啊！没球了吧？
前锋，去小木屋，磁铁。一个乌刃嘛，先知呢？先知没修。这还没修，先是修了，在这儿，这不是先知啊。那先知是在那个，看来是在船上。在大门，一个无人的事。我的板子踩了，这电机要守的，还差一台。这边板子再踩一个。手撕，估计是卖了。他这边挂前锋了。最后一台在船上，看有没有人修。没人修，应该有人在赶。然后这边船上的人修完电机要过来了。现在船上有人在修了，他一旦不修，
我丢下来，传送。注意那个限制补电机。他肯定不会翻。哇，真的翻了。为什么每次打不出去啊？不要飞了，他不敢开。刚才是不是有人看见有人跑了？看错了。
哎呀，你这刀都能打到他那个吗？真的是神仙刀。
我靠，门开了。没点幽闭恐惧。